蓝天、碧海、金沙滩，还有一位蛙大爷的蛤蜊。嘿嘿，咱们出发赶海吧！别让他跑了，来！哟，好凶啊！你看看这大眼珠子，这滑蛋蟹啊是高手啊！来吧，展示！嘿嘿，喜欢的小伙伴打个666来了，看看吧，大海里的推土机，海绵宝宝一只，它非常的滑溜啊！哟，卧沙呢？出来吧你啊！这是一只小八哥，收了啊！这也不知道是个什么玩意儿，这东西血红血红的，挺好看的。快看，哇，一只小黄鱼啊，是活的，收了它。哇，这皮皮虾是睡着了吧？啊，跟我回家吧，我给你找个女朋友。哎，这是个海螺壳吗？哇！送给点红心的小可爱们，这就是传说中的大海里的 UFO 吧？嘿嘿，大水母一只，啪啦啪啦的。我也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，我得拿个绳子把它给绑住了，这样它就跑不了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